各位叔叔阿姨，我想请问各位，一个痞子，一个跟警察有纠葛的人，这样的人能当好老师吗？我看看。大家好啊，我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十四班的班主任，我叫郝楠。这次把大家请过来呢，主要是我们高三啊是最关键的一年，然后呢我们要进入到一个最关键的复习期，这个阶段的时间是很长的，也是最费力的一段时间，所以呢需要我们校方还有家长咱们双方协助孩子们一起度过这个时期。老师啊，对不起我打断一下啊，我们家长呢想先搞清楚学校为什么在这个时候换老师，事先也没跟我们说一下，主要是对了，之前的王老师呢带我们班带了有两年的时间，现在高三了突然换老师，咱们十四班基础本来就差，我们也不知道学校搞什么。明白，王老师吧，他是老师，我也不太明白啊，你说我女儿高考今年都考了530分呢啊，你看看啊，现在才考了371，这你得给我解释解释吧。对呀，你看，是啊，就我们班成绩差。我一一回答大家的问题啊。首先呢，王老师呢，家里面确实有事儿，没有办法继续在这儿教书。关于分数的问题呢，确实我也是新来的，对每一个学生还不太了解，我们需要有一个磨合期。但大家不要焦虑，我在这里可以向大家保证，在这一年里，我会把我所有的精力都扑在学生的身上，我会尽可能的。说得非常好，我想请问您一下，您是怎么把全身心都放在学生身上的呢？现在在开家长会，你要干嘛？各位叔叔阿姨，我想请问各位，一个痞子，一个跟警察有纠葛的人，这样的人能当好老师吗？我看看，这是郝老师啊。对啊，是老师啊。这样的人怎么能当老师啊？郝老师，还是郝老师给我们解释解释吧。是啊，这样的人怎么能当老师啊？他不是上学期还评论做教师吗？原来还羡慕他。现在想想，多不能解释。对吧，我们也不能信的，我听听老师怎么跟我们说嘛，到底怎么回事。对呀，郝老师啊，没想到我们班主任是个痞子，怪不得我一直觉得他不对劲儿。他不是痞子。诸位，不解释清楚，我们事情是这样的。大家好，我是校长啊，校长来了啊。大家好，我是本校校长王志国，很荣幸在这里见到各位家长啊。校长，学校是请了一个什么样的老师啊？这是孩子最关键的一年，这样能行吗？可不嘛，现在低分段都在这个班，他能把分提上去吗？分上不去，怎么上大学？就是。我十分理解大家的心情，但大家是不是也应该相信学校的判断？哎呀，大家想一想。我们是不是给新老师一点时间呀？那我们给他时间，谁给我们孩子时间啊？实在不行，我们就往上报。是啊，太晚了，到时候来不及了，赶紧开了他吧。大家说对不对？对呀，对呀，对呀。快上吧，全三。什么？本学期期中考试，高三十四班成绩将达到全年级前三。都到第一了，还差两三呢。前三名啊？您说前三就前三啊？那要是做不到怎么办啊？如果达不到，我来当这个班主任。